见过让千万网友追着许愿的猫咪吗？它叫桑葚，是一只智商超高的猫咪，同时也是一只拥有锦鲤体质的猫咪。铲屎官小姐姐起初并没有发现它的神奇，直到一次小姐姐的金手链找不到了，跟桑葚诉了苦，没想到桑葚直接在沙发下面帮小姐姐找到了，小姐姐高兴坏了，奖励了桑葚一个亲亲。这还没完，小姐姐的妹妹来家里找桑葚玩，结果第二天科目2考试就顺利通过了。小姐姐单身5年的朋友在抱着桑葚玩了一会之后，第二天就脱单了。小姐姐的弟弟吸了桑葚的好运气之后，期末考试直接考了满分。小姐姐的男朋友抱了桑葚，居然在第二天的公司年会抽中了澳门双人游。许多网友在看到桑葚的神奇之后，也纷纷在评论区许下了自己的愿望。有网友许愿跟喜欢的人表白成功的，结果第二天表白真的成功了。有网友许愿自己可以找到好工作，结果没过几天就收到了心仪公司的 offer。有网友许愿自己考研能够成功上岸，结果第二天就收到了录取通知书。小姐姐的同事听说了这件事，把自己的头像换成了桑葚的照片，没想到第二天就抢到了好久都没抢到的演唱会门票。她还特地买了锦鲤来感谢桑葚。现在桑葚的评论区已经变成了粉丝们的大型许愿现场，每天也有超多粉丝前来还愿，有打麻将3天全赢的，有玩游戏抽中荣耀水晶的，有玩吃鸡单发抽中粉装皮肤的，有刮彩票中奖的。不过要说桑葚最厉害的一点就是招桃花。小姐姐在养桑葚之前一直是单身，养了桑葚之后居然很快就脱单找到男朋友了。小姐姐母胎单身的表妹在陪桑葚玩了一会后，第二天就被喜欢的人表白了。还有网友在评论区里许下和前男友复合的愿望，没想到第二天男朋友真的和她和好了。好家伙，我直呼好家伙，我也得赶紧去许个愿，祝我和我的粉丝们天天开心，心想事成。